我今天要去阿卡，然后今天早上是坐早班，所以就现在要去 hitchhike， 然后搭车去阿卡。其实大巴士只要1个小时，然后其实我可以不用住在那里，可是想说，反正打工换宿的福利就是可以住免费的，所以何不呢？然后这就是 hitchhike 的地方，就是后面有车来，所以我现在要准备了。我觉得我今天有点带塞，大概15分钟了吧，还没有。有台车来了，看看这个可不可以。Mahanayan? Mahanayan. Yeah.到了，超想睡觉的。现在大概是晚上7点，可是很亮。然后我今天没有什么计划，就是等一下想要找一个好的地方，然后看夕阳。然后好像听说我住的那间那个 hostel， 就是它屋顶是最适合看夕阳的地方，所以等一下可能会问问他们有没有推荐哪里。然后现在是第2天，早上刚起来，大概6点半。然后现在要前往一个非常有名的 hummus 店，叫做 Hummus Saeed。然后它有名的程度就是，我只要跟人家说我要来阿口，然后当地人就说 Hummus Saeed， 所以就是超有名。然后听说要排队，可是我一大早起来应该是不用排队。所以我个人来阿卡最重要的其实就是吃 hummus。然后我刚才就点了这个，它是3种混在，名字就都叫 hummus， 可是它是不一样的豆，有一个是鹰嘴豆，然后就完全是泥，就这个，然后这个是你看得到颗粒的鹰嘴豆泥，然后这个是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豆，可是他们都是叫 hummus， 对，然后还有送这个沙拉，就是它的那个 pickle。然后当然还有 pita bread， 然后这一杯是那个，这杯不是饮料，这边是橄榄油。然后其实它里面会加，这里面会加橄榄油，可是我自己不喜欢太油，所以我就跟他说我不要加油，然后他就另外给我1杯。吃了那么多hummus之后，我觉得这一家应该可以说是我真的吃过最好吃的。因为一般人的吃法是真的会拿这个葡萄饼，然后沾这个这样吃。可是我自己个人是喜欢 hummus 到一个疯狂的地步，所以我可以像他们当地人一样，不用沾就直接吃。现在就是刚才早上随便的晃晃，然后回到 hostel， 再吃了1次早餐，就他有免费的早餐，所以就不吃白不吃。等一下就要回去，然后因为下午还有班，然后这个地方真的还蛮小的，就是如果要玩的话，3个小时就够了。如果还是想要在阿卡待1个晚上的话，就还蛮推荐这间 Ecoarco Hostel 的，它的屋顶的 view 真的超漂亮，就是后面这边可以看得到海边。对。
盛婷今天不是休假，所以要赶在下午3点前回去上晚上的班，所以大概就再坐一下就要再搭车回去了。对，那大概就这样。